Hello， 兄弟们，新款的奔驰如果有刹车抖动、异响的问题，看过来。先讲第一个问题，刹车异响。你的新车买回来刹车就异响，不要再去为难你的 SA 了，因为它能做的无非就是给你再换一块新皮，虽然不用你掏钱，也是资源的浪费啊，对不对？关键是根本解决不了问题，因为它的异响的来源是因为这种欧洲刹车皮，它刹车皮配方里面金属成分还比较多，没那么去会控制噪音。还有粉尘，那说粉尘，很多的 BBA 车主都会觉得，哎呀，轮圈过一阵子就是黑漆麻乌的，没办法，因为这里面是带有磁性的，它是环保的要求，因为刹车配方里面多多少少有一点致癌成分的嘛。欧洲人是为了防止雨水冲刷流入下水道，哎，福音来了，怎么去解决这个问题？小日子过得不错，品牌的东西其实有时候还是蛮细致的。这是 Dixo 的 Premium 的型号，它的所有的制动力、耐磨、对盘的攻击力都好于原厂一点点，价格实实在在的，1000左右，213的 E50几万的车，1000左右刹车皮搞定了，低粉尘、低噪音。那至于这个抖动的问题，看这里，15年之后的奔驰好多都用这种复合盘，这个位置相当的薄弱的，它是2种材质来的。脱胎了，换个轮胎，人家电炮小工干得开心的一逼。又加餐了，这位置变形了，怎么办？这东西一定要按规定的扭矩均匀把它锁紧，防止它变形。换完新皮，记得踩2脚踏板，低粉尘、低噪音，好用又安全。通通过去啦。